榴莲当头，我是文杰，自由高照，我是浩先。回来我们的这个国内新闻，首先我们谈一下第一则新闻，是有关于这个林炼狱的这一个32周年的事情哦。在这一次的这一个攻击呢，这仪式呢，大约有400人的这个热心华侨的各界领袖啊、民众啊，还有学生出席的，所以呢，这个场面是非常浩大的。嗯，跟往年有比较不同，这次的这个攻击仪式安排呢，是一名就是巴西中华国民型华文中学学生宣读这个学生攻击文字，这也是有史以来啊，就是首次由这个国民型中学学生呢宣读这个攻击文。那这个仪式在早上8点开始嘛，就以这个芙蓉中华中学乐队所演奏的，然后他们演奏这个主题曲呢，就有说到这是叫如风如日，那来这个新开序幕的。然后呢，随后呢，就全场有一个就是默哀1分钟啦，然后出席者呢也一一到墓前献花致敬的。那今年的攻击仪式呢，总共有266个社会各自这个社会团体各自送上哇联名花圈啦。然后就与此同时呢，就来自林炼狱故乡的这个永春普济寺呢，也是首次代表这个闲言法师从中国永春远道而来的，然后向的这个林炼狱致意的。那出席者就包括了林炼狱的这个杨女婿，还有这个林炼狱的基金顾问陈凯西，然后主席刘志文，就这整个团队都有来到这里，然后包括了这些中国这些独中生啊，还有其他代表团体都是有出席的然后出席人数呢是高达大概400人左右的，可以说是今年最多人出席的了。是的，说到林炼狱呢，就是在50年代的时候呢，马来西亚独立以后因为这个政权联盟政府在一个国家一个民族一个语言的这个思想引导下呢，想法就是要铲除这个华文教育还有这个音译的这个源流教育嘛。其实在那时候的时代背景下呢，华文教育或者是音译的教育其实是楚楚可畏的，就是它都是非常危险的。所以呢，只有这时候呢，只有就是林炼狱呢就是挺身而出的，极力维护就是各源流的母语教育啊，争取所谓的语言呢，就是自己的母语就是各种族的母语民族平等等的事情。当时候呢，只有他，不然的话，今天就不会有这个花轿，对，等等的这些事情，有人这样子说了。那像另外一则新闻吧，我们关于就是这一个在这个伊斯兰党的，因为在伊斯兰党呢，在上届大选中呢。本来就是有核心动荡，还有这个公众党组成所谓的人民联盟嘛，形象一度就是非常好的，甚至传出就是行动党或者是不能以本身的标志竞选时呢，有意要借助一党的这个标志嘛，协助行动党参选。那但是这是当时候的一个事情哦。虽然说505大选之后呢，一党呢都有一些。选票上嘛，都是大量的流失。虽然说已经保住了这个单座的政权了，但是呢，现在呢，还算是处处非常的危险了，因为变成了就是也没有跟谁合作，也没有跟执政，也没有跟这一个现在的希望联盟，而现在是变成了独立的一个反对党。所以呢，在这方面呢，可能他们面对的是非常困难的一个时刻了。嗯，那这个希望联盟呢，在这个土著团结党加入后呢，声势其实是壮大了。然后这个柔佛一党却毫不畏惧，然后也在这一个也上演的这个对这个上演这所谓的三角战呢，也是不怕的。因为呢，有根据报道呢，说他们的这个支持率是上升了38%。那这个一党柔佛州的宣传主任呢，受到访问的时候就强调了。伊斯兰党呢，绝对不会与巫统联手合作上阵大选，同时也不认为伊党上届大选胜利的原因是因为民联的因素了。那伊党
党呢，在柔佛的这个阵营呢，已经是有长达10年了，那拥有一定的基础了，也有一定的基本了。那根据他们预算呢，自从脱离联盟之后，明年之后呢，那这个一党的支持率是上升了38%，那还是真的强调他不会跟巫统为伍。那相比之下呢，土著团结党更是令人质疑，因为毕竟主要的这个党员都是来自巫统的。然后这个阿杜拉呼先就则有说到了，脱离这个明年过后呢，是感到很放松的。那如今呢，会有更多的空间可以去进行本身的工作。那事实上呢，他自己本身说的就是就是没有太多，就是脱离过后呢，自己本身要做的事情都可以做到了。那是尽管是失去了两大的盟友呢，但是如今伊斯兰党呢，已经是结成了一个在一个很和谐的一个阵线上面了，所以他也不怕其他这个也不怕这个三角战的出现了。对，事到如今的三角战呢，应该是没有可能避免的了。所以呢，过再来这大选呢，我们也是非常的就是在意，哎，会出现怎么样的一个方向呢？会是执政党这方面还是持续的？保住他们的这一个党位嘛，这个执政的权力嘛，还是会真的被这些反对党给打败呢？都还没有一个预兆哦。所以呢，我们再谈一下，就是有关于在行动党这一方面的事情哦。行动党秘书长就是林冠英谴责，一党主席就是哈迪尔旺呢，对行动党做出了无中生有的污蔑。那再三就是强调，行动党呢，本就无意要当这个首相的，这也是就是首长就是林冠英，就是他去周信桥去巡视之后呢，召开了一个记者会，就是谴责这个哈迪尔旺了。所以呢，他说到，哎，你是一个宗教人士，为什么要做出一些非常污蔑别人的一个言论呢？感到失望的。所以呢，也说到哈迪是一个没有道德也没有操守或者是违背真理的一个人。那他也是曾经到行动党从来没有想过要当首相的。那众希望的这个联盟名单呢，首相以及副首相的人呢，都是非来自行动党。那他不知道为何哈迪会有说到这样子的事情，会说行动党在大选过后呢要当首相，要当的话我们也当不来啊。然后这一个是要刻意煽动种族情绪的攻击，那企图制造这个巫裔对非巫裔的恨意。那事实上呢，这样子的事情是不存在的。然后他也是有继续说到呢，巫统向来都是使用种族以及极端的伎俩呢，在大选中获得支持。因为巫统呢知道他们是无法解决经济还有消费税的问题，而会流失很多支持者了。然后呢，这个哈迪呢，就是要向巫统，就是要靠向巫统嘛，所以那是他自己的选择，但他不要在这个多元种族的大马社会当中呢制造恨意。他也是说到呢，哈迪使用华人行动党的形容词是不对的，因为行动党从来就是没有以巫统巫裔巫统或是穆斯林一党的这个字眼来形容他们啦。所以这样子的他觉得就是很不对，就是他会以这个华人行动党的这一词来形容他们，他自个人是觉得蛮不对的一个行为了。但是在林冠英这方面呢，他说行动党是多元种族的一个政党嘛，所以呢哈迪使用华人行动党来形容他们的话，其实是刻意制造对华裔的这个憎恨的。说到这个，我们谈一下另外一个也是在新闻里面的这个其中一个党，就是这个公正党吧。人民公正党呢，就是纳杜斯里就是瓦兹三呢，就认为巫裔选民呢仍然还是举棋不定的。如果就是选民改投就给反对党的意愿不大的话，反对党或者是无法做到真正的改朝换代的。因为毕竟现在呢过了这个大会嘛，这个巫统大会也过了，然后行动党也是过了，几乎都是开完了吧，剩下就是等这一个解散国会等等。对，所以那说到目前呢，就是巫裔的选民的观念是，一旦反对党在大选胜出的话呢，行动党就是国会领袖林吉祥就会担任首相，或者是巫统会消失后，
他们也会跟着完蛋等等的一个想法，其实是不会发生的。嗯，他说了这件事情是不会发生的了，因为1998年纳杜斯里安华被革职时候呢，那这个巫医的选民呢就开始做了一点点的改变，那华裔则是没有的。那在2008年的时候呢，华裔选民就已经做出真正的改变了，那巫医选民呢却感到害怕，这也是他们需要克服的现在的一个挑战了。然后他也是有说到呢，释放安华拯救大马的一词，在就是他主持的一个活动上面啦，就说了这样子的东西。那他也是为这个罗兴亚也地区服务中心主持一个开幕仪式，也是有说到这样子的一个东西。那这个旺阿兹沙呢，也在这个大会上面呢，就是说到这个领袖安华呢，就是他们的党领袖安华呢，已经是顺利完成了右臂的手术了。那现在手是目前没有办法举上来的，必须靠另一只手来辅助，那并且接受这些物理治疗。那他说这些东西呢，可能就是为了要告诉人民了，就是这个领袖安华呢，还是安然无恙的，还可以就是为政治继续做贡献的啦。是的，但是说到在一个反对党，就是希望联盟上面呢，其实他们也是没有做出一定的一个说法，就是哎谁会当首相等等等等的一个说法。所以呢，其实会让一些选民呢举棋不定，也是其中一个原因啊。哎，也不懂谁是会当这一个领袖嘛。你看安华还在坐牢，虽然说如果是真的被解救出来的话，依然还是不可以。就算举个例子，这个反对党胜出的话呢，安华也不能当首相。嗯，这样会是谁呢？是马哈迪吗？但是马哈迪在这方面也说了，他也是好像是说，哎，他也是没有意愿要当首相，主要是。哎，还有什么一个背后的策划呢？也没有真正的晓得、哦。但是会是对张呢？旺阿兹沙旺兹沙他来当吗？还是怎么样？还是这一个土著团结党的主席，就是这一个穆伊丁吗？哎，也，但是好像没有人太过有心要选穆伊丁等等的。那他们这里也说到，哎，不是行动党啊，那会是谁呢？这个就是所有人的一个疑问吧。谈一下另外一则新闻，有关于就是王家军事的这个学院呢。国防部副部长那都是李摩哈莫卓哈里呢，就是说，国防部呢放眼就是招收28%的非乌印学生入读这一个王家军事学院，就是为了拉近学院生的这个族群比例的差距啊。他说是为了要拉近这个学生的比例，但是从他用这个字眼开始，非巫裔学生入读的这些开始，我觉得他这已经是在就是把我们标签了，我们是非巫裔群组吧，就是代表我们不是非马来西亚人吧。为什么我这很好奇，为什么很多时候会用巫裔是马来人的意思，对对呀、啊、马来人啊，对呀、啊、巫裔跟非巫裔这样子的事情来分瓜我们这个马来西亚啊。然后他就要说为了拉近学生的这个差距，但他把我们归类为非巫裔跟这个就是马人，就华人跟印度人嘛，就是非巫裔这样子的一个词吧。那我觉得你拉近了这个学生的比例也是其实也是没有差的。那我们看回这一个报道呢，他是有说到这个王家军事学院将在明年这个将会继续采取一系列的活动，就是目的要实现他的目标，也希望能够招收一些高素质的学生就读。然后王家学院呢未设下就是招生方面的一些固打制，那他们有许多就是走入民间的一些计划呢，来接触各方，然后呢以便来招收各族的学员。那他也是在出席2017年王家学院的这个检阅仪式颁奖典礼后呢，就说到的一个东西了。所以呢，他也说到，我希望就是王家军事学院能在未来提高国家教育机构的一个表现吧。主要也是希望男生学院呢可以注重就是各族间的团结，放下群族的这个情结等等的，确保国家是在一个和谐或还有获得保障的一个生活下吧。那当然，这个也是一个好事情。那他下一个另外的新闻吧。首相兼就是巫统主席纳都斯里有知道在巴勒斯坦的一个课题上啊，所以呢巫统和伊斯兰党呢必须一起寻找对策解决这一个课题啊，因为当涉及了就是伊斯兰教和或是穆斯林的利益课题上呢，其实他们都有一个非常共同的一个立场。
所以呢，他有在访问这一个巴林的时候呢，所以像随团的大马媒体说，他也这样子说，他说会在这个集会上呢强调大马在这件事情上面的一个立场，同时发表他对于这个伊斯兰合作组织就是 OIC 的这一个召开的特别首脑会议的这个重点了。因为所以呢，这次算是首相纳吉和这个伊斯兰党主席哈蒂阿旺呢。一同出席就是布城的这个清真寺举行的这个反对美国承认这个耶路撒冷为这个以色列是首都的一个大型集会，这也是纳吉和哈蒂就是去年一同出席关注罗兴亚人课题之后呢，就是相隔一年呢，再度的就是同台的，所以呢也是非常奇怪，不是奇怪，是特别的一次的同台，所以呢，大家都是在纷纷在讨论他们的一个关系。